韩立脸上露出些许笑容，转手过来再和紫菱说些什么。可就在这时，忽然间从二人身后方向的天边有光芒闪动，接着一前一后飞射两道盾光，一黄一白，晃晃悠悠，仿佛逃命般向这边飞窜而来。韩立神识稍一扫过去，意外的轻疑一声：怎么韩兄认得这两人？紫菱也用神识探了一下，只看出这两道盾光主人都是元婴期修士，其他的就毫无所获，不禁问了一句：当然认得，和我还有一点点纠葛。韩立眉头微皱，接着神情古怪盯着远方，远处盾光中的两人，一个脸色焦黄，身着黄袍，竟是那黄风谷的令狐老祖，而他旁边脸色微白，神情冰冷的白衣女子，竟是偃月宗的大长老南宫婉的那位师姐。这二人来到坠魔谷，韩立不禁有些愕然。先前他并没有看到这二人入谷，看来他们不是易容混入，就是故意拖到最后才潜入谷中。这二人现在脸带惊惧之色，拼命催动盾光而逃，明明身后空无一人，却像有什么可怕的东西尾随急追，竟是一刻也不敢停留。韩立心中大感奇怪，这二人神通可不弱，令狐老祖是元婴中期修士，南宫婉师姐也是功法法宝犀利异常，这二人联手之下，竟还是一副狼狈而逃的样子，实在是让人难以置信。难道后边追杀的是木兰法师，那位众姓神师不成？想到这里，韩立心里也是一灵，他和木兰法师的关系可算是糟糕透顶，数次破坏了木兰人的好事，还有不少木兰高阶法师死在他的手中。若是碰见的众姓神师，恐怕会毫不留情地向他出手。想到这里，韩立也不敢迟疑，当即身形一晃，趁着远处的二人尚未注意到这里，身形一晃到了紫菱身旁。未等此女惊讶开口，韩立两手掐诀，身上灵光闪动，一片青霞蓦然浮现在二人头顶，轻飘飘地笼罩而下。韩立和紫菱的身影在青光中变淡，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，隐匿了起来。就在这时，远处的两道盾光才堪堪接近了韩立所在的山头，令狐老祖铁青灰白的面色，韩立都隐隐看得清楚。突然韩立目光闪动，一下子盯住了二人身后100余丈远处，双眼眯了起来。你们想去哪里？怎么连同伴都不要了？嘿嘿，你二人修为不错，元神凝厚过人，正好当本尊的大补之物，本尊怎会让你跑掉的？这次不会再有意外发生了，你二人还是乖乖的束手就擒的好。这狂笑声肆无忌惮，一点收敛之意都没有。短短的几句话出口，震得附近天空嗡嗡作响，方圆10几里修士都是听得清清楚楚。接着在韩立的凝望之处，两道盾光之后的某点忽然乌光一闪，一缕黑芒诡异地浮现而出。此芒一现身后就飘忽不定，若隐若现，但每次的闪现都诡异地缩短了和前面盾光的距离。片刻功夫，黑芒就离前面的令狐老祖二人只有50、60丈的距离。而这时黑芒中的一人影隐隐浮现，虽然模糊异常，但韩立急忙凝神看去。可是黑芒不知是何种秘法，即使以他的修为都无法让神识穿透而入，只能隐隐在外面看个大概。但此人身形韩立颇为熟悉，心念一转之下就认出了此人。韩立心中大吃了一惊，南陇侯他怎么会在这里，而且怎么变成了这般模样？韩立心中惊疑无比，这人正是被魔化的南陇侯。韩立虽然不知道对方躯体已被魔魂侵体，早已不是原来的南陇侯，但是对方身上魔气冲天，一人就追击着令狐老祖和偃月宗的大长老，自然知道里面是出了蹊跷，并没有贸然行事。
这时南陇侯驾着黑芒，眼见离前面二人只有20-30余丈，他口中一阵阴森的怪笑，噗的一声，黑芒竟直接破裂开来，一团漆黑如墨的魔气凭空浮现，一下将他包裹其中。接着乌光狂闪了几下，南陇侯瞬间在黑气中消失不见。令狐老者和白衣女子时刻关注着南陇侯的举动，一见他诡异的消失，两人竟然脸色大变，不约而同的同时停下了遁光，各自一扬手，一面乌黑的古镜，一柄黄蒙蒙的玉如意同时飞射而出，各自化为一团灵光，将二人护在其中。二人身前不远处黑光一闪，漆黑的魔气毫无征兆地喷涌而出，瞬间弥漫了10余丈之广。南陇侯的身形随之在黑气中闪现晃动。你明明知道不是我的对手，还要反抗，真是愚蠢之极。南陇侯在黑气中狞笑，随后似乎抬手随意地挥了一挥，砰的一声巨响传来，仿佛一只无形的巨手击中了白衣女子宝镜所化的光照，顿时连人带镜一下被击得倒射而出，飞出了7-8丈远，才摇摇晃晃勉强稳住身形。令狐老祖原本铁青的面孔此刻更是难看之极。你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不但附身南陇道友的躯体，还敢吞噬我们修士的元神元婴？你真以为能是进入此谷所有修士的对手吗？这次进入坠魔谷的修士，光元婴期以上的就有数十个之多，你就是再厉害也难逃一死的。数十个？好极了，原还以为谷中就只有你们这几个人类修士呢，如今竟有这么多的元婴让本尊吞噬，那本尊也不急着先找回躯体了，只要将所有的元婴都吞噬掉，想必本尊的魂力足可以恢复7-8分了吧。令狐老者脸色一变，不及多想，一点玉如意，顿时护罩又凝厚了3分，同时一张口，一颗四方小印脱口喷出，在霞光中化为一团绿色光芒，直接迎去。轰的一声巨响，那南陇侯冷笑一声，毫不犹豫的一拳击在了玉印上，黑芒绿光交织到一起，但黑气一缩1丈之间，就将那霞光击得粉碎，玉印嗖的一声倒飞而回，反向令狐老祖狠狠砸去。令狐老祖吃了一惊，急忙两手掐诀，数道法诀一连串打出，才让射到了护罩前的玉印堪堪停了下来。但就在片刻的耽搁，一只乌黑拳头诡异地浮现在了光罩跟前，狠狠砸下。护罩骤然一震，令狐老祖只觉得一股巨力从身前传来，当即连人带罩斜飞了出去。但令狐老祖不愧为活了近1000年的老怪物，与人争斗经验丰富之极，在被击飞出去之前，竟抢先的袍袖一抖，一口火红飞刀抢先射出，直斩向了刚刚显出身形来的南陇侯。南陇侯满是黑气的脸孔狰狞笑了一下，眼见飞刀化为惊鸿劈到了头顶，却根本没有躲闪之意，反而猛然一吸气，对准头上的飞刀一张口，一缕黑红色的妖焰喷射而出。飞刀方一斩到了黑红火焰中，顿时刀就被此魔焰瞬间缠绕包裹，飞刀上的红色灵光只是哀鸣了闪烁几下，就被吞噬得干干净净。顿时此刀灵性大失，化为了一块凡铁坠落而下。令狐老祖见到此幕，心中大骇，这口飞刀看似普通，其实却是天南修仙界赫赫有名的破邪宝刀，是他当年好不容易得到的宝物，对邪魅邪灵是有专门破邪的奇效。眼前的南陇侯分明就是被某种厉害的邪灵附身，故而他才冷不防地祭出此刀，虽然没指望此宝能轻易斩杀对方，可竟然这般漫不经心的就被对手随手破掉，实在是让他心中骇然。就在令狐老祖大惊失色的时候，
那魔化的南陇侯未等其身形重新站稳，在原地仿佛探了探身子，扑哧一声，身形竟仿佛蟒蛇一般，瞬间变得又细又长，上半部身体只是略微一窜，竟就诡异之极的一下来到了令狐老祖的身前，又一拳砸去。令狐老祖接着被击飞了出去，那南陇侯一动，又诡异地闪动了令狐老祖身下，一模一样的再一拳出击。片刻间，令狐老祖无法抵挡的被当成了沙包般连连击飞。那玉如意实在是一件顶级的防御古堡，虽然碧绿光照闪动不停，可如此巨力打击之下，竟也一时间没有被击碎，让南陇侯口中不禁轻疑了一声，可是手上的攻击却丝毫没停，一拳接一拳，一刻没有停下。令狐老祖此刻心中大惧，现在的他就如同当初的鲁卫英一般，每挨一拳，身上凝聚出来的灵力就被震散一大半，空有一身神通却无力还手。看着砰砰十几拳过后，那玉如意释放的护罩终于急颤之下开始变形闪烁起来，令狐老祖心中咯噔一下，直沉了下去。南陇侯见此，脸上闪过一丝阴笑，身形一晃之后，一只手仍然是挥拳击砸，另一只手则是五指一合，化为手刀蓄势而发，显然打算待其护罩破碎后立刻给令狐老祖致命一击。令狐老祖面色灰白无比，眼看护罩显出了裂痕，猛然一咬牙，往怀内一摸，按住了一样东西，他打算不顾一切和对方拼命。可就在这时，忽然一道五色光柱丝毫征兆没有的从天而降，一下将没有提防的南陇侯罩在了其中。南陇侯原本毫不在意，但是霞光方一集体，他蓦然觉得身体一沉，动作不觉地迟缓了大半。南陇侯有些意外起来，随即在霞光中朝某个方向斜瞥了一眼，那白衣女子竟在远处高举手中古镜，一道五色光柱正从镜中喷射而出。南陇侯见此，目中厉色闪过，有了白衣女子这一插手，令狐老祖顿时抓住了救命稻草，当即大喜地将怀中之物一松，趁着对方攻势一缓之际，蓦然提起了法力，化为了一道惊鸿脱离逃出，转眼间就飞遁到了白衣女子身旁落下。令狐老祖也顾不得说什么感谢的言语，先是两手一搓，接着双手齐扬，十几张红蒙蒙的符箓脱手射出，直奔还被困在五色光柱中的南陇侯击射而去。这些符箓瞬间就到了南陇侯的头顶，被令狐老祖法诀一催之下，纷纷爆裂开来，轰隆隆之声连绵不绝，大片赤红雷火瞬间浮现而出，就往下直坠压下。南陇侯只来得及放出一股黑气，将其全身护住，就被雷火淹没在了其中。令狐老祖当然不会认为这样就能灭杀对方，当即手中一掐法诀，又分出了一件白蒙蒙的三股飞叉，忽大忽小攻了过去。一旁的白衣女子也没有闲着，一手操纵凝光宝镜，加大光柱禁止为力，另一只手则反手一弹，一黑一白两口飞剑脱口射出，化为两道惊鸿飞斩而去。先前南宫婉和令狐老祖已经和南陇侯争斗过一场，结果二人都不敌，败下阵来。一时之间，五色光柱下雷火轰鸣，灵光急闪。附身南陇侯身上的家伙，就是你口中所说的蛊魔。就在令狐老祖二人在空中和南陇侯拼斗之时，在下方不远处，韩立却眉头紧锁，和大眼神君交谈着什么。除了那些蛊魔外，这一剑还能有什么东西这般厉害？不过仅仅依靠附身之体就能将2名元婴修士打得抱头乱窜，看来这只蛊魔还是上古魔界中比较高级的那种。现在你单独对上的话，即使用的不是本来躯体，你的胜算也绝不多的。哼，你没直接劝说在下赶紧逃命，就已经很瞧得起韩某了。
至于单独和这东西对上，在下可没有这般雅兴。只是那南陇侯竟然这般陨落，还真是世事难料。